往后的日子就这样一天一天的过去了。在黑暗中，只有孤独的卫星闪耀着。时间又再一次的被加速了，好像一切无关的细节都被忽略而过了。远方的巨兽们一个个的到来，直到最后一支步履蹒跚的族群走入了金属城市的大门，沉重的铁门轰然关闭。所有生者的世界尽数存在于这里了。而高墙之外是永恒的死寂，只有巨兽来往的轰鸣，卫星的灯光照耀不到的地方再也没有了任何声息。这里是死去的世界中最后还存留着喧嚣的地方。宛如风中残烛那样，在恶劣的状况中一天天的延续。哪怕是压力巨大，熬过了最初的困难时间之后，所有人竟然都渐渐地熟悉了起来，渐渐地融为了一体。一开始的时候，巨兽们在履行的职责时还稍微会有些手忙脚乱，出现了诸多意外，但没有过了多久，彼此的配合便渐渐契合。到最后，这一套草草实行的方案，竟然达到了不死鸟和狐狸都未曾预料到的完美程度。没人说得出一个所以然，就好像天生应该如此一样。直到某一天闲聊即将结束的时候，海德拉眺望着城市之中的灯光，忽然轻声笑了起来。你不觉得和现今的历史很像吗？不解。我是说，如今的状况，还有我们和其他进化族群之间的关系，难道你不觉得熟悉吗？海德拉淡然地说道，倘若巨兽为神，族群所扮演的就是人类的角色，我们是众神，他们是凡人。离开了神明的庇佑之后，人类便会埋葬在黑暗中，而失去了人类之后，神明所维持的世界也将毫无意义。这个世界如此残酷，我们必须抱团在一起，才能够生存下去。就好像公元前的混沌世纪一样。混沌世纪，怀师沉默许久，忽然问，那种东西从来没有什么史料能够证明吧？只是没有直接证据而已，但倘若因此连所有推论和猜测全部否定的话，那么历史学还有什么意义？海德拉巨大的头颅微微摇晃了一下，虽然学者们拒绝承认那个暧昧的时代曾经存在，但对于炼金术师们而言，那个时代才是最令人神往的年代。地狱和仙境尚未曾分离，诸神的踪迹还未曾从人世间离去，而在更早之前的混沌和破灭则还存留着真正的痕迹。在那时候，黄金时代还未曾结束。怀师懒洋洋地翻了白眼，我倒是觉得没了神也没什么不好，头顶上每天有人飞来飞去，想想也烦得不行。啊哈，典型的天文会思维。海德拉轻声笑了起来，算了，争论这些暧昧又不确切的东西也没有什么意义，我只是感觉自己有一天能够扮演诸神的角色而感觉到有些惊奇而已。他停顿了一下，露出古怪的笑容，你说，如果在远古之前的时代，像我这样的生物会不会被人称为死神呢？怀师愣了一下。如今的海德拉为了完成自己的工作，基本上都住在城市的地下，整个城市深渊沉淀最为浓厚的地方。所有死去的意识都会随着溃散的原质一同沉入那里，然后在转化炉中焚烧待机，残存的深渊沉淀顺着矩阵分离而出。正是通过这样的方法，才能够保证城市内部的深度稳定，不至于一夜之间化作诡异的地狱。倘若以职责和模样而论的话，海德拉确实是可以在这个短暂的梦境里自称为死神没错。如果我是死神的话，那么不死鸟那个家伙就是太阳神，荒域前是水神，而金牛座那个家伙就是雷霆之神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会被当作光明之神的卫星，聚集起来可以称为智慧之神的学者们，那些整天在天上飞来飞去的少尉就会称为信使和旅行之神。你看，是不是很合理？那我呢？怀师好奇地眨着眼睛，我是什么神？你觉得呢？看看你每天躺在冶炼中心里的样子，当然是锻造和工艺之神啊，还用得着想吗？海德拉端详着怀师如今的体型，点头说道，如果按照罗马在圣灵谱系之前万神殿时期的说法来讲，你说不定是有泰坦巨人血统的那种类型呢。
怀师又忍不住翻了个白眼，你只是想说我样貌丑陋吧？哈哈，你这个家伙倒是蛮有自知之明的嘛。面对海德拉的调笑，怀师满不在乎地抬起爪子，从旁边的堆成小山的矿石里抓起一把，当作花生一样的啃了起来，石头碎渣吐了一地。嘎嘣嘎嘣的轰鸣巨响里，海德拉也忍不住头疼了起来，瞥了怀师一眼，你这个家伙，是不是最近又变大了？有吗？我没觉得。怀师茫然捏了捏自己肚子上的赘肉，不过胖是肯定的，运动量不够，有没有什么东西给我拆一拆？海德拉翻了个白眼，当我没说。就在话题告一段落没多久，冶炼中心之后的实验室方向就传来了钢铁摩擦的高亢轰鸣。在山岳震动的巨响之中，庞大的车间顶棚缓缓开启，震耳欲聋的汽笛声迸发。伴随着漫天的蒸汽，古怪的金属巨人摆脱了支撑架，在令人牙酸的摩擦声中缓缓地撑起了4条腿，爬了起来，向前走了2步，又走了2步，竟然没有散架！啊哈哈哈，看到了吗？你们这群傻，老子的最终决战兵器0号改2，终于成功了！金属巨人的胸膛里传来了一个歇斯底里的狂笑声音，已经兴奋地不可自已，拉动着操纵杆，驾驶着巨人行走在大地之上，冲着怀师的方向得意的原地叉腰。意思是你快看我的蒸汽动力金属巨象牛逼吗？怀师低头端详了一会儿，无言地抬起手，竖起大拇指，向着他比划了一个巨人等身大的赞。意思是像。他已经懒得吐槽这货了，姑且不论你这个最终决战兵器这个逻辑究竟是有多见鬼，现在哪里有什么对手让你最终决战啊？而且这里这么多大块头，哪里轮得到你上战场？反正这个蒸汽中毒的家伙不管，得到了怀师的赞同之后，他得意地驾驶着金属机器人狂奔起来，向着城市里那群看过来的同僚们宣告：看到了吗？我就是刚大！轰！话没说完，一声巨响，金属巨人炸成了粉碎，无数碎片在空中就烧成了铁水，落在地上半截残骸中，嗤嗤作响。那个叫做最终决战兵器0什么什么玩意儿的，就这么出师未捷，迎来了自己的结局。啊！反应炉爆炸了！海德拉幸灾乐祸地笑了起来，我早就提醒过他，蒸汽动力毕竟有极限，力大专飞那一套用在这里不适用，他非不听，不知道还活着没有？应该，大概，或许吧。怀师也有些不确信，瞪大眼睛瞅过去，很快就从空中落下的驾驶舱里看到一朵缓缓打开的降落伞。驾驶舱内部升起了浓烟，一个被烧焦的狗头人狼狈地钻了出来，剧烈的呛咳。还活着，至少还有一口气呢。怀师翻了个白眼，见怪不怪，反正这货被调到这里来开始放飞自我之后，就不是第一次作死了。看来你接下来有的忙了，我先闪了。海德拉还有工作，实在没闲心去掺和什么最终决战兵器了，准备在那个家伙扑过来找怀拉 A 梦耀新型合金之前闪人。对了，一直有问题想要问。临走之前，九头蛇抬起尾巴尖拍了拍自己的一个脑勺，好奇地端详着怀师的脖子，在无数钢铁鳞片之间，那个已经有些生锈了的铁球。那个是什么？他问。铃铛拜。怀师疑惑地低头看了一眼自己的脖子，你没见过吗？不，我的意思是你为什么要带着一个铃铛？双引号，忘了。怀师认真地想了半天，严肃地点头，我觉得这样带着环怪可爱的，你觉得呢？双引号，你开心就好。海德拉的9张脸同时整齐划一地抽搐了一下，转身准备离去。可当他刚刚掉头，就看到城市中骤然冲天而起的红光，还有高亢到撕裂所有人耳膜的尖锐警报巨响。战争警报！怀师和海德拉对视了一眼，愣在了原地。什么鬼？半个小时之后，怪兽们开会的老地方，也就是怀师的窝里已经挤满了赶来的巨兽们。
而随着一辆卡车的狂奔而来，新型的投影仪也已经就位了。从远方匆匆归来的不死鸟和龙羽翼缓缓落地，不等他站稳，巨兽们就七嘴八舌地开口问起来：究竟是什么情况？渴死我了，先来点水。你们自己看吧。不死鸟把脖子上的摄像机摘下来丢过去，然后张大嘴，示意荒域前下点雨，等终于喝够了之后，才喘了口气。而在巨大的投影屏幕，也就是怀师的胸前，由不死鸟所拍摄的影像终于播放到了最重要的片段。荒芜的大地之上，无数涌动的黑潮。大扫除好烦啊！